我请客，我让你张你就张。哎，好好玩！你就是甜甜要请的客人呐？这么多年了，甜甜可是头一回带朋友到我这儿来吃饭呢。 怎么不吃啊？试试，可好吃了。喂，你不剥壳吗？ 哦，那我忘了。哎，不会吃就早说嘛，我帮你剥。张嘴。怎么了？嫌我手脏啊？嗯，不是，我只是不太习惯。今天我请客，我让你张你就张。 好了好了，不闹了不闹了。哎，好吃吗？什么感觉？说不出来。告诉你，这个就是家的味道。我们家跟张姨家是邻居，小的时候我可调皮了。 总喜欢玩张姨他家的小螃蟹，看他们打架就死好多只。我爸知道了就骂我，但是张姨每次都护着我，说螃蟹那么多，死两只就死两只呗，只要我开心就行。后来我们家就搬到城里去了，但每次回来张姨都会给我做菜吃，他们就跟我的家人一样。至于豆豆嘛，他跟我小时候一样，也很调皮捣蛋，而且还喜欢离家出走。 有一次，张姨把他骂了，然后他就可生气了，又跑出去了。张姨跟张叔到处找都找不着他，后来还是我在我小时候喜欢躲着的礁石上把他捡回来了。他怎么这么听你的话呀？因为我会画漫画呀。豆豆也喜欢画画，他最崇拜我了。那天我用沙子教他画画，从早画到晚，他慢慢就不生气了。用沙子画？没想到吧，我不仅会用毛笔画画，还用沙子画画，厉害吧？厉害。 吃饱了吧？吃饱了送你回家吧。别啊！你还什么都没吃呢，今天可是为了请你。张姨，盛酒。哎哎哎，来了。哎，你放心，今儿个我一定好吃好喝把你招待好。我们无醉不归。 这是干杯，上头吧，再喝一口。 干杯！干杯！